账号，他这账号已经花快1亿了，我一定会反击，我一定忍不住，类似这样。那首先跟大家为什么回归天堂 W？ 首先呢是一个朋友，就是 IG 教练小周，他的账号，那他跟我联系上，就跟我讲说，哎，有没有兴趣回玩天堂 W？ 我当然第一个想法说不要，他妈的玩个天堂 W 花那么多钱，我才不要，我那么多钱，对，我是有一点点钱好过，但是没有到那么有钱。一个账号，他这账号已经花快1亿了，对我怎么玩？他就说他没有要我花钱，他说帮他玩游戏，一起玩这游戏。他说因为他也没有自己也不开直播干嘛，他觉得很浪费。那刚好现在 NC 办的活动就是选拔实况组，那刚好好巧不巧是现在我刚好没在玩游戏，我很闲。那最近也在想说是不是要多，前阵子有跟大家讲说我想要能多开直播，多开实况跟大家聊天，对，所以才就答应了这件事情，就打算来接接看实况组，然后顺便玩玩这个顶级账号，就这么简单，好不好？当然，既然我今天都开了，我也希望，我是怕我丢脸，所以既然我今天开实况，希望今天有参与的人，如果希望我继续开台跟大家聊天，或者是玩游戏之类等等的，麻烦哦，支持一下，就这么简单，好吧？我是不希望我会输大家啦，那你就叫我去你家后面站比基尼，叫我在桃园，不是天菜，你如果穿比基尼，我怕我没办法直播，我怕我精神会很涣散。好了啦，我说说说哥干，说要约拍片，干你娘的天菜，是你他妈真的很难约好不好？空阿小干，我有约你好不好？你因为一下忙出国，一下忙谈恋爱的，我有办法。我跟大家讲哦，现在因为我刚回归这游戏，所以麻烦各位，如果我看我玩起来很笨的，不要介意。那如果知道哪里要跟我讲要干嘛的，你就跟我讲一下，让我可以赶快上手这游戏。因为其实这游戏对我来说也蛮好玩，当时玩都玩得很蛮疯狂的。其实现在就是来玩个怀念，而且讲实在，看不用花钱就有一个1亿的账号，真爽。不满什么时候开始杀人？你说这个游戏嘛，等我开始会玩的时候，我第一个把线上的实况组全部打爆。我当时有跟安西教练讲，我说我可以打其他实况组嘛，他说尽量是别，可是我说找我应该就是会哦，因为我是没在管，我反正 我跟实况组全部不认识，反正我就看谁不高兴我就打谁。但纯粹游戏哦。纯粹游戏跟私底下交情没关系，就纯粹玩游戏。玩游戏我就玩好玩而已，我要管你跟你交情。我要看关系我也照打了干。蹦满跟本本是亲兄妹嘛？不是，我跟他是好朋友，在 YouTube 上认识的。对于本本跟超派那时候酒精流氓，超派喝酒醉，讲话狂呛，个性对于本本毛手毛脚，什么新闻看待？我跟大家讲，我个人很在乎酒品这件事情，酒品不好，人品就是不好。但我不是说，这是我个人认为。超派酒品跟人品是不是一样的？我不知道，但是我个人认为，酒品不好，人品就是不好。人品好人，酒品顶多怎样？喝醉了睡觉就这样。对，如果喝醉会鲁小，会乱想，会乱搞，会行为举止会放大，那就是人品不好，就这么简单。不要跟我说你喝醉断片怎样，那对我来说都是屁话。当下你是 Toys 受到攻击，你能不能受到这么重伤？我应该会暴走。我老实讲 ，Toys 的。我不得不说 Toys 的 EQ 真的算很高，我当下我在跟他聊的时候，我也讲说，我说你干超屌，你可以完全只顾着说哦，你是公众人物媒体，不能还手或干嘛，或是被吓到，我不管，反正你连动手连跑都没有，我觉得算很强。对，甚至我也讲连 Toys 没有敢跟我喊过一句说要报仇这件事情。对，这我摸良心讲，他今天有跟我讲说，兄弟你去帮我报复，帮我出一口气干嘛的。我觉得就算了，他就是一般人，但他今天这件事完全都没做。超派姐姐你会反击？我说真的，我忍不住，我一定会反击，我一定忍不住。对，所以我觉得 Toys EQ 真的很高。不讲他其他事情，我只讲这件事跟这件处理的方式，他 EQ 真的算高的。他如果今天打了回去，我讲实在，就会变成跟之前直播连千亿一样，人家找他，他拿枪去扫，就是也叫人家去打，就变成社会乱象，搞全部直播主好像黑社会。他若今天做这件事情，他也打了拳，会不会人家全部 YouTube 都是兄弟的人在做，就会变成这样？这游戏是跑卡丁车吗？他妈你马就扯没，这游戏叫跑卡丁车，你真的是没童年，很可怜，没文化真的很可怜。这个叫天堂 W， 好不好？现在这账号是花了1亿的账号，让你看一下。这个变身，我看到他这变身我就高潮了。粉变干超帅，他真的是粉变，好、哦、对，粉变巴拉卡斯，哎，干你好屌、哦。但我昨天问他，我说为什么你娃娃没有粉娃？他说抽不到，你抽16次了，拿一只奥拉奇里亚吧，这只好丑，干嘛抽这只？我已经转掉。看这只好帅哦、喔，看现在男生账号觉得很屌，超帅的。看他运气也蛮好的、欸，
当天傍晚留在舰长，他的助理打给我说 Toys 被他揍，被他打到头破血流。我说怎么可能？我说谁打？他说超派。我说怎么可能这种事情？我说超派也在做 YT 的，怎么可能会变 YT？ 他说真的。我说你们不要开玩笑。然后说真的，现在赶快过来医院。他怕被超派那个 Toys 被打第二次。我说好，马上到。就这样。可以问对建议，我跟你讲，这我要帮 Toys 的摄影师讲，因为他摄影师也是我的摄影师，他就一般人，他看了这画面，你不要说多有给我想，他也极力想要去做到他该做的事情，他事后还自己也来私下问我说，方哥，我这样做对吗？我说不能说对不对，的确如果是我们在做，我们会想说，至少要带他画面，至少要让证据留下，至少要做些什么事情，或甚至去帮忙挡住干嘛。而他被拦在外面，我说你是一般人，你也没遇过。讲他也是念书，刚大学毕业没多久，你要他怎么去面对这种事情？我说真的，他办不到。来，各位再见，拜拜，感谢大家观看我频道，好不好？有机会，好不好？我们在线上聊天。